大部分的病人他来到这边的时候，他本身对于他晚上的这种睡眠呼吸的一些问题呢，他其实是没有感觉的，因为他那时候睡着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就很容易造成我们忽略这个疾病。它本身我们会成立这个照护中心的原因呢，就是因为呼吸中止会造成很多像心血管系统、新陈代谢系统、脑神经系统这些并发症。在我们的睡眠呼吸障碍照护中心呢，利用检测病人的一些生理的一些数据，还有他的一些症状，那我们就能够预测这个病人他可能是属于睡眠呼吸中止的轻中重度这样子。这位林先生呢，他来到我们的门诊啊，那当然也是他太太呢，就是抱怨他的这个打呼甚至他睡觉的时候会有呼吸中止的情况呢，让他觉得很困扰。帮他做了检查以后呢，就发现是一个重度的睡眠呼吸中止，所以我们就直接给他做了这个治疗。过了2个礼拜以后呢，他回诊的时候呢，就觉得这个治疗呢对他的帮助很大，所以我们也希望借由像这样的一个案例呢，希望更多患者呢能够改善他们的生活品质。他说我有重度的呼吸中止症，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血氧剩下70几，所以蛮严重的。配10几天之后，我去量血压，血压都正常了，所以我开始去诊所问医师，我就把高血压的药停掉了。晚上睡觉的时候就不会断断续续，然后比较不会做噩梦，早上醒来的时候精神比较好。